Hello，大家好，我现在已经骑行到了东北辽宁省的东戴河，然后看看这边是一个废弃的广场，这边到处都长满了杂草啊，没有人管理了这个地方。然后我在这边看到了一个小房子，我本来以为这个房子看上去还挺好的，我本来以为是锁起来的，然后刚才这个地方轻轻一拉就开了。重点是给大家看看这里面，哇，这玻璃都是完整无缺的，这玻璃都是好的，哇，而且是那种保温玻璃，双层的。进到屋里边，现在感觉还有点热，因为太阳晒的。这个屋子特别干净啊，这地面上也还可以。我觉得应该会有骑行的人路过这里，然后在这儿睡过。这地方不错，这地方真不错，这还有小桌子，上面可以放东西。哎呀，这个地方也太棒了吧！这个地方，这小屋子真不错。有电吗？没电，因为连灯泡都没了，这肯定没有电。除了没电以外，别的地方都挺好的，真不错。这个地方，我都想住在这里不走了。然后可以看见那边大海，那边就是大海。到这边来玩的人不多，然后那边是一些居民区吧，度假区。东戴河那边建的有很多的那个高楼，往这个方向也建的有很多的高楼，然后那边是一条国道。哎，真是不错呀，美滋滋呀。我在这上面看见了几个字儿，什么先登记后交钱，然后再采样。OK， 现在帐篷已经搭好了，嘿嘿，小屋里搭帐篷，美滋滋呀。这个小屋是真不错呀！今天我来的时候我都没抱希望，哎，没想到这门一推就开了。之前肯定也有人住过，因为刚才我发现地面上有那种鸡蛋壳，像是之前谁在这煮过鸡蛋一样。昨天晚上在这个小屋子里睡着，本来以为会很暖和呀，结果还是很冷，因为这2天降温了，现在外面在刮着大风。今天不打算出发了，等会儿出去买个饭吃一下。昨天晚上睡觉还是挺冷的呀，我都蜷缩在这个睡袋里面了。看看这边卖的有什么饭：地炉烤肉、饺子馆、海参专卖、海鲜，好像卖饭的也不多呀。这边饭店都是关着门的，这边有个便利店。这边卖饭的看着很多，但是都没有营业呀。现在有饭吗？有。有菜单吗？是墙上这些是吧？有菜单。打包一个饭。这价格直接给我看傻了。兄弟们，开饭喽！看看今天的饭，小炒肉38块钱，这也太贵了吧！但是没办法呀，这边是度假区啊，连个菜都买不到，哎呀，更别提买肉了。所以说想吃饭的话，只能去那个景区里边买了。它这边属于是度假区，也是景区啊，尝一尝这个肉怎么样？肉还行，没有什么气味，应该是保存的比较好。里面是放那个豆瓣酱炒的，我吃着它这个油啊，多多少少也有一点腥味啊，那个海鲜的腥味。小米辣不敢吃，太辣了。闻上去就是一股海鲜味儿，虽然我叫的是小炒肉吧，它那个饭店里边卖的海鲜是挺多的。辣椒炒肉。
看看米饭怎么样，2块钱一份，是那种珍珠米，珍珠米。这个米饭好吃，你看，它没有粘成一团，而且夹起来也没有散。闻起来虽然没什么香味吧，但是这个吃出来是新米，不是那种陈米。好吃。这一份菜38块钱，我准备分2顿去吃。中午吃一些，晚上煮面的时候，把剩下来的菜啊放在那个面条里面，吃起来可能会就是面条会更有味儿。这米饭还挺好吃。真香啊！一盒米饭根本不够吃，菜还剩下这么多呢。等晚上煮点挂面，然后把这个菜下到挂面里，一份菜吃了2顿，这样看这份菜也不算太贵。现在是下午5点半的大海，太阳快下山了。今天的风很大，所以说今天的海浪也变得特别的高呀。现在大海的颜色是灰色的。走在这个沙滩上，感觉非常的宽广呀，非常的宽阔。海边发现一只寄居蟹。这个是今天中午吃剩的小炒肉，这个小炒肉太辣了，非常的下饭呀，一盒米饭根本不够吃。剩下这么多菜，等会儿用来煮面条吧，放到面条锅里。哇，水已经烧开了，准备下面，下肉挂面，浇点大葱进去。再加入1包老母鸡汤面，加入这个高汤包，今天的刮刮卡扫出来1毛钱，把这个番茄也削进去。再削点洋葱进去，把这个剩下的菜，把这个肉挑进去，这个青辣椒也可以挑进去，这个红辣椒就不挑进去了，红辣椒是那种小米辣，也太辣了。今天这个菜就非常的辣呀。煮一会儿，等会儿就可以吃了。今天这一大锅面条呀，慢慢吃吧。
香呀！今天这一锅挂面真香，还有那个辣味儿，辣椒的味儿，微微辣，正好。来点小肉肉，番茄。今天一下午啊，收到3条那个天气预警啊，先是收到了一个寒潮预警，接着又收到一个大风预警，刚才又收到了一个雷电预警，这真是绝了，这天气。明天睡醒，只要不下雨的话，我就继续出发了。在这个小屋里也算是待了2个晚上了。